小朋友，我们要出发了，快来快来，出发了！来了来了，出发啦！滴滴嘟嘟，滴滴嘟，滴滴嘟嘟，滴滴嘟，滴滴嘟嘟，滴滴嘟，我们出发了，翻过山坡，滴滴嘟，穿过彩虹，滴滴嘟，滴滴嘟嘟，滴滴嘟，我们一起滴滴嘟，滴滴嘟嘟。滴滴嘟，滴滴嘟，走了，哦，有请西西小朋友来给我们表演一个节目吧。是什么鸟呀？有翅膀还不会飞，只会跑。哦，就是一种很大很大的鸟，叫鸵鸟。鸵鸟，小嘟嘟没见过呀。也没见过鸵鸟，鸵鸟长什么样子啊？为什么有翅膀还不会飞呢？别着急，别着急，让我们一起坐上滴滴嘟去看看吧。好啊，我们一起呼叫滴滴嘟吧，滴滴嘟，滴滴嘟，滴滴嘟。哈哈，哎，鹏鹏，鸵鸟真的很大吗？有多大呀？别着急啊，托托，一会儿你就见到它了。那不是鸵鸟，鸵鸟不是生活在水里的哦。那我们再去找鸵鸟吧。好，我们走吧。快看，这就是鸵鸟。哇，鸵鸟好大呀！快看，鸵鸟在吃什么呢？鸵鸟都吃什么呀？哈哈，鸵鸟什么都吃。树叶、种子、嫩嫩的树枝等等，什么都吃。鸵鸟真棒，什么都吃，不挑食。不挑食才能长得高。你看鸵鸟长得多高呀。鸵鸟是世界上现存最大的鸟类，长得高的能长到2米5呢。哇，2米多高，比姚明叔叔还高呢。鸵鸟是个大个子。嘻嘻，托托也要长高，长成大个子托托。那你们知道怎样才能长成大个子呢？胖胖胖胖，小嘟嘟知道，要像鸵鸟一样不挑食，就能长成大个子啦。还要多运动。哎，小朋友，你们知道还有什么好办法可以长高吗？要吃多的饭，睡出很多的觉，长大个儿。哼，好，哼，练习武术就能长大个个，多练练就能长大个个。多吃菜就能长大高个。小朋友们说得很好哦，其实我们只要好好睡觉，好好吃饭，多运动，就能长高哦，长得像鸵鸟一样高。我们一起加油。鹏鹏，鸵鸟是鸟吗？
它会飞吗？鸵鸟是鸟，但是不会飞。啊，它真的不会飞呀？不过，鸵鸟虽然不会飞，但是它有长而健壮的腿，特别善于奔跑，跑得非常快。鸵鸟跑起来，迈一步最远能够达到八米呢。哇，可真棒啊！哈哈，鹏鹏，鸵鸟是不是比刘翔叔叔跑得还快呀？嗯。哇，鸵鸟可真厉害呀！每个动物都有自己比较擅长的事情，鸵鸟擅长奔跑，你们擅长什么呢？托托擅长武术。小嘟嘟擅长舞蹈，你们看，我来跳个舞嘞！好棒啊，小朋友，你们擅长的本领是什么？我最会唱歌了。小宝宝爱洗澡，满身飞大泡泡，左搓着边搓搓那边干干净净真漂亮。是鸵鸟的蛋吗？在哪呢？你看，在那儿呢。啊，看到了，在那儿呢。对，那个是鸵鸟妈妈的蛋。哇哦，鸵鸟的蛋好大呀！嘿嘿，比托托吃的鸡蛋大多了。那当然了，鸵鸟蛋是世界上最大的蛋，一个鸵鸟蛋至少有15到20个鸡蛋那么大。翅膀小。